清算开始了，万科前董事长疑似失联。你在上面看到的是万科前董事会主席郁亮发的一条跑马拉松的朋友圈，他配文称将用跑马拉松的毅力带领团队撑到春天来临的那一刻，好一个斗志满满，绝不放弃。可惜时至今日，郁亮有可能再也没有机会跑马拉松了，因为市场传出消息，他疑似已经失联半个月了。结合郁亮退休前的种种异常信号来看，这一次失联大概率不是出国旅游，或者是想一个人静静那么简单。纠缠了万科2年的雷，或许到了要揭开的那一天了。熟悉郁亮的人都知道，这位王石的爱将平时除了工作外的最大爱好是跑马拉松，比如他从不缺席每年元旦万科内部举行的马拉松比赛，跑完后还要再发一条朋友圈总结感想。但是眼尖的媒体也发现，2026年的元旦，郁亮没有发相关的朋友圈，这是第一个异常的信号。几天前，万发突发的公告称，董事会接受了包括郁亮在内一批高管辞职的申请，董事会主席的位置由国资深圳地铁的代表接任。俗话说，字越少，事情越大。万科这份公告也不例外。按照万科的传统，郁亮辞职之后，理应由一位万科系的高管接任，因为王石曾经说过，他留给万科最大的财富就是一支专业的职业经纪人团队。当年他拒绝宝能入股，用的也是这个理由，怕外来的野蛮人扰乱万科的接班顺序。但是郁亮辞职后呢，为什么接手的是深圳地铁呢？王石引以为傲的嫡系去了哪呢？这是第二个异常的信号。作为一名在万科勤勤恳恳工作了30年的老兵，郁亮的退休没有欢送会，没有鲜花掌声，只有公告中的一句轻飘飘的感谢，与王石退休时的盛大场景形成了鲜明的对比。这是第三个异常的信号。其实早就在这条疑似失联的消息传出前，业内就有传言郁亮是被动退休，为的是更好的配合调查。熟悉国情的人应该知道，如果官方发消息确认对某个人展开调查，往往意味着调查在发布消息前已经开始了。确认调查更像是掌握了实锤后宣布某人的社会性死亡。郁亮的疑似失联是否也是这种情况呢？我们不得而知。但是财新网披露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信息，早在正式辞职前1年，郁亮实际上已经逐渐淡出了公司的日常管理。郁亮究竟在配合调查什么问题啊？我们不敢妄自揣测，但是或许可以在2年前的一则旧闻中找到一些线索。2024年，一家名为烟台百润之夜的公司举报万科近10年来累计偷税漏税超1000亿以上，举报信详细的描述了万科可能采用的逃税手段，比如隐匿收入、虚报成本、压缩利润和财务报假，借此逃避应缴税额。更令人惊讶的是，万科很有可能还涉及利用金融手段，将本属于上市公司的利润转移到关联公司，从而变成某些高管的私人财产。具体的做法是，万科通过控股金融平台鹏金所，将集团内部的闲置资金以年化不足2%的极低利率存入其全资子公司深圳万科财务顾问有限公司。随后，这些资金经由鹏金所以高达10%的年利率贷给员工，用于强制或半强制的项目跟投。员工所借高息资金并没有直接投入万科的项目，而是被引导购买由前万科员工设立的博商顺泰发行的理财产品，承诺年化收益高达20%，而博商顺泰再将募集的资金投回万科自身开发的房地产项目。如此一来，原本100%归属于万科公司的项目利润必须要先分给博商顺泰，再支付鹏金所利息和员工收益。据测算，一个10亿元利润的项目，仅此3方便可以切走近5亿元。在房地产上行周期，该模式看似多方共赢，员工赚利差，平台收管理费，高管坐享隐形分红。但是，一旦市场下行，风险便会迅速暴露，而真正的利润可能早已通过利差、管理费、资产低价转让等方式流入高管控制的体外账号。郁亮在其中扮演了什么角色，我们不得而知。但是如今万科深陷债务泥潭，是否与这些流走的利润也有一定的关系呢？让子弹飞一会儿吧。希望水落石出那一天，郁亮还能愉快的跑马拉松。